山分局大直分所广播，中央气象局发布，雷利亚台风将侵袭台湾北部，请各位乡亲做好防台及随时撤离准备。台风警报发布，里办公处、警察局还有消防局等单位在第一时间立刻向居民进行通报。行政班班长报告，行政班全员到齐，请求任务指示。请行政班长备妥保全住户名册，与疏散的民众核对，并收集里内的灾情，随时与灾害应变中心保持联系。是。领导班针对山坡地老旧聚落保全住户，以挨家挨户拜访方式进行劝导，并将相关避难资讯图分送住户。为了加强山坡地居民的防灾意识，中山区公所在通北街山区旁举办老旧聚落疏散避难演习，要在台风季节来临前，让各单位随时做好防灾准备。中山分局报告，已派遣巡逻车一辆、箱型车一辆及员警六名，皆已集结完毕，请求任务指示。请管制交通，并将保全住户疏散撤离。因为主要是因为现在是全球气候变异异常，那很常常会有豪大雨或是超豪大雨的发生。那我们建潭里这边呢是属于山坡聚落，那有保全的一个住户，那我们是希望说让他们能够熟悉，如果真的发生豪大雨的时候，他们希望他们能够配合我们到山下来避难，那保全他们的财产生命安全。演习内容包括台风来临前的宣导与开设紧急灾害应变中心，以及在台风来临时宣导民众疏散，并且协助受伤民众就医。当雨量达到红色警戒值，就必须强制居民疏散，并且进行区域管制。这边雨量太大了，要请您到避难收容处所进行避难，请您配合。不要啦，我不要，我在这里住了几十年了，每年都有台风也没事啊，我不想离开我的住家。老先生，你如果不再配合疏散，我们将依法开单，罚金从50,000元起跳，最高可以罚到20,000元。请你配合疏散。是哦，要这么罚这么重哦？好吧，那我就跟着你过去避难一下好了。好，你看是啊，你要陪我，我最信任你了，你一定要陪我过去。是，那我们这次主要的演练的重点是希望那个遇到豪大雨的时候，我们是先预防性的疏散，那希望保全住户呢能够熟悉他们疏散的一个路线以及收容的地方，让他们可以熟悉，如果真的遇到紧急状况的时候，他们也可以自己来疏散。那如果真的需要我们去应变中心来支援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协助他们。所以我们这次希望保全住户能够熟悉这一套疏散的一个路线。整个防灾演练动员了辖区内消防、警察、学校以及里林防灾应变小组等单位参与。中山区公所也呼吁山坡地居民在台风来袭时要提高警觉，并且配合疏散，才能保障自身的生命安全。记者林喜慧台北报道。